第四个到了，四个终于集齐了，加特林呢？弹壳要互相砍，这得需要巧劲儿。卡，哎，等一下，整体这样啊。好了，完事儿。软的自由，叉叉叉叉，又完事儿。瞄准镜，装弹，准备。哎，这不好用，怎么还得装电池？这哪有装电池的这个？哎，这，好，这里是装的。买回来了，装上了，稍等，终于到了这个神圣的时刻。无敌组合炮塔准备，迷你发射，中型左轮准备发射，旋转霰弹发射，终极加特林。家里又没地方了，怎么办？已经扔了一半了，另一半看看怎么个事。这是 SMG 啊，这个一看起来，它再试，去医院看一下。三个大的，第一个，给力啊，兄弟！这个我留着呢。第二个大的，清脆呀、啊，这我也留着了。最后一个，这还带灯的，我留着了。